啊，所以有些人虽然很会念观音菩萨，但是他只是求观音菩萨加持他，而不是学观音菩萨去慈悲，这个还不是大乘佛教，啊。当我们看到别人受苦，我们念观音菩萨；刚刚我们听到哪里有车祸，我们念观音菩萨，就是不是观音菩萨，你保佑我不要车祸啊，这样，而是观音菩萨，你去帮助车祸的人受伤赶快好，死亡的人赶快超度，希望那个地方不要再有车祸。南无大悲观音菩萨，这样。那如果你可以经常去做布施，非常好。我们念观音菩萨，祈求观音菩萨。圣母玛利亚也是观音菩萨的化现一样，慈悲都叫观音菩萨，天上圣母也是观音菩萨，关圣帝君显现那种威武相，他更是观音菩萨慈悲，所以守护我们，所以叫恩主公，恩主公。所以什么叫观音菩萨？它并不是一个形象，它是一个行动，啊，你有慈悲心，你就是观音菩萨，啊。那你要如何保持慈悲心？那你走到哪里，不分宗教，因为你穿什么衣服都没关系，你什么信仰都没关系，因为我们爱对方、关心对方是不分宗教的。我想，一个妈妈不会说我是佛教徒，我儿子是基督教，我就不爱他，那这个妈妈才有问题嘞，啊，因为真爱是超越宗教的，啊，所以我们到英国、美国，很喜欢去教堂，因为教堂是祈祷的地方，啊，祈祷人们能够离苦。教堂的地上很多都是往生者的名字，祈祷往生者能够超度。至于每个人祈祷的内容不一样，语言文字不一样，那心态一样就好了。这就是达摩祖师。他讲以心传心，不立文字，因为你立了文字，他讲，哎，我是汉人，他是美国人，他是印度人，好像我们不一样。事实上，所有的生命都不希望痛苦，都希望快乐，啊，所以来，所有功德回向道教徒、佛教徒、往生者、天主基督教、印度教。回教、各种宗教，所有往生者升天到净土，永远快乐。那这个叫佛教啊，因为佛教的本体叫空，空就是没有分别。佛叫平等，我们为什么会痛苦？不平等。如果一个宗教它不没有这个真理平等的观念。那这个世界就会有宗教战争、宗教对立，那好可怜哦。所以佛教一直强调智慧空性、般若禅，这是跟其他宗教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。那事实上，释迦牟尼佛跟释迦牟尼佛的弟子都是叫外道，他们当时信的大部分都是婆罗门教，就是现在的印度教、新都教。啊，只是因为他们最后他追求。而达到了究竟的解脱智慧，他了解哇，原来所有宗教都要离开痛苦得到快乐，那离开痛苦的方法是什么？这样就好了。就像你现在感冒了，有人用针灸，有人叫你洗澡，有人叫你吃中药，有人叫你吃西药，你要回答说，只要会好就好了，这样，对不对？只要会好就好了。那佛陀就是找出这个只要会好的方法。所以，而且他加个人，人就可以找到的。佛是人字旁，啊，人才可以成佛。天上的神很快乐，他现在很快乐，他不会去追求这个。地狱鬼道畜生道太痛苦，愚痴不会追求。那人他有思想，啊，所以人有知识，有思想。所以各位，你要把你的知识思想变成智慧，而不是说我要赚钱，我要读博士，我要追求知识来保护我自己。知识有时候像研究武器啊，研究企业管理啊，如何赢过别人。知识有时候不是那么圆满，但是知识可以变成智慧。
有智慧的人去研究知识就没问题。所以这一点，各位，你一定要跟你儿子好好商量。我为什么要送你去学校读书？读书的目的要干嘛？赚钱啊？错。读书的目的干嘛？去英国拿个博士回来，大错特错。啊，这样才有面子啊。那你是自私的，那你等于害这个小孩子。那拿不到博士，我去美国，他们还叫我去超度，卧轨自杀，课业压力太大，卧轨自杀，因为父母给他压力，社会给他压力，他输人家，他很痛苦。所以如果把修行当作一种考试的压力，那这个修行就不存在。啊，修行是一种自然的体悟，啊，不是往外比较的，它是往内征服的，调服自己的痛苦，以及调服造成痛苦的原因。请问各位，什么是痛苦的原因？这年轻人说，我爱看手机，那就是你痛苦的原因。哎，女人说，我爱老公，那就是你痛苦的原因。我要爱情，我老公不在，我发疯了。啊，依赖的感情，执着地位，贪欲。哦，我眼睛要看帅哥美女，性感的。女人也要穿得很性感，不然全世界我被看不起了。那曾经有个女孩子来找我，师父，我想要出家。我一看，我一直想，为什么想要出家？嫁不出去，所以我要来出家。我说这个不行，这个你不能出家。那，而是说你这个出家的理由错误，因为你嫁不出去，那你来出家就完了，因为我们这个寺庙就完蛋了，被你吵闹翻了。啊，因为你不懂得修行，但是如果你懂得修行，谁都可以来出家。但是现在的人觉得，以前包括我小时候，我也看到出家人，我会怕。哦呦，那些穿黑衣服了，天天跟死人在一起，哇、哦，看到出家人好倒霉。等我长大以后，看到出家人够倒霉了，今天打麻将保证输的。啊，因为把出家人当作一种倒霉、不好的、消极的，跟死人在一起的，因为我们那时候没智慧嘛。所以，当然，修行你要了解痛苦的因，痛苦的因就是因为我们有欲望，我们会生气，我们不了解真相，认为我成功才叫成功，这个我是存在的叫愚痴，甚至我条件很好，你160公分，我180，我骄傲，你皮肤黑，我皮肤白，我骄傲。啊，我家很有钱，你没钱，所以我很骄傲。所以各位，你也可以看到街上的人，每个人都利用自己的外表在凸显自己，凸显自己，凸显自己的身份、身材、外表。啊，昨天我去吃饭，刚好前面坐一个小姐，她的眼睛大概上面有雨伞吧，她戴了那个灰这么长的睫毛，灰灰，然后前面还画这样，哦，这个在英国才看得见，啊，他就觉得灰灰这样，如洋娃娃这样，他觉得这样，但是想过来，这苦不苦？有时候我也想，哇，他要装那个也有一点痛苦，听说还要粘什么东西，啊，还要画，啊。然后还有一次看一个女孩子学我们印度人这样钻一个洞放一个耳环，哇，各位你拿针扎扎看啊。那天我问我们占星师说，你跟人家针灸很痛，我想问你那个什么纹身痛不痛啊？师傅，那个更痛，我天哪，我们才扎5根针，他这边啪啪啪啪啪啪啪，他在纹身。那既然纹身呢，纹在大腿，他永远要穿热裤，免得人家看不见他的大腿有纹了一只蝴蝶。啊，
那但是那个东西就是什么傲慢，我要凸显我的优点，你看我身上这个纹路很漂亮，这个就是烦恼痛苦的因。所以出家人为什么这样？这个叫没有烦恼，一块肥皂从头洗到脚，啊，所以不用跟人家比这个，啊，所以有一次我在机场有一个大老板秃头啊，但是我远远看到他知道，我知道他戴的那个鸭舌帽，偶尔拿下来又热又戴上去，他就是秃头啊，他不让人家看到他秃头，结果我走过去了。很多信徒还来送我，对我很尊敬，他就多看了我两眼。我在想，他一直在想，为什么这个光头，他一点都没有自卑，人家对他那么好，我都知道他在想那个，啊，所以我看到他就给他 ，Hello， Good Sam， Good， 这个就是度他，你不要自卑了，不要再戴鸭舌帽了，好热啊，现在天气。啊，因为人都想要覆盖自己的缺点，我太胖了，我太瘦了，这个就是愚痴。因为执着有一个我，我条件比别人好，我要骄傲；我条件我比别人不好，我要嫉妒自卑。这个就是痛苦的因。释迦牟尼佛跟我们讲这个太伟大了，这个跟宗教没关系，不是你信仰宗教就可以离苦，而是。你要改变你的心态，啊，那所谓轮回啊，师父，我不要来投胎做人。现在很多老人呢，我说师父，我不要做人了，做人很痛苦啊，你叫我不要来做人了。我说对不起呢，我们修行就是要来做人。他说你乱讲，人家观音菩萨就是来轮回到倒驾慈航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拜观音菩萨，人家慈航普渡，倒驾慈航，他就是来投胎。怎么不来投胎呢？那你不在拜观音菩萨，在拜什么意思？所以，那为什么会来投胎？我说，如果你不想投胎，那你就要把这个我净化掉。什么叫我？念一下：贪心、嗔恚心、嫉妒心、傲慢心、愚痴、怀疑、懒惰、爱睡觉，这个都是我产生的这些烦恼。你内心有这些烦恼，那你的行为就去造作，叫造业。所以生命的主宰就是你的烦恼所造的行为，要变成你的命运。你为什么唱歌很好听？所以念下来，不骗人，口才就会好；不骂人，声音就好听。背下来啊。声音不好听，怪谁？妈，你怎么把我生出这个五音不全呢？那你骂人的习惯还在啊？你只要开口，我们就觉得很痛苦啊！啊，你背后喜欢讲别人是非，所以你明明很有内容，人家都不喜欢听。讲是非者，人家不喜欢听你说话，听了不舒服。爱开玩笑的人，口齿不清。啊，讲了老半天，他在讲什么听不懂，抓不到重点，知道吧？就像有人写一封信，我通通看到尾，我就交给朋友，你帮我看一下，他到底在写什么？啊，搞不清楚，啊，所以佛陀说，那你今天得到一个好的声音或是表达能力，那是因为你自己种的karma，你的业因，口。嘴巴的行为造成的这种力量，这个 DNA 就进入你的生命了。就像你的电脑，因为有软体才会显现出不一样的。所以生命的 DNA 就是你的基因，那是才是你生命的主宰。现在科技越来越发达，可以检查 DNA。从 DNA 可以知道你上辈子是中国人，你有一次是拉丁美洲人，你有一次是日本人。那时候我们就不会有国家的分别了，啊，所以一个人你要得到快乐，就是要消灭痛苦的因，而不是是来念一下，往外求就苦，苦海无边。